小帅哥哦。老六在哪？老六。老六是谁啊？老六是叶总，他们喊叶老六。那一圈了，你们谁找到叶总了？刚才我已经晃过他了。家人们多给我点点小赞赞呐，不要送礼物，就点赞就可以了。有的家人已经看到了叶总了，我觉得应该有人看到了已经。已经有人看到叶总了，来麻烦我们的车主朋友穿 LBY969 的车主朋友，假的，泡酒哦，泡酒王老吉，好吧，穿 LBY969 的朋友麻烦挪一下你的爱车，谢谢。停留了的，拍到叶总的时候我停留了的，应该有人已经看到了。还有一位是车牌号为770的朋友，也麻烦挪一下你的车，谢谢。770的朋友，麻烦挪一下你的车，谢谢。戴帽子？没戴帽子，今天没有戴帽子，叶总。我给你们找找有没有帅哥美女哈。穿的是浅色的衣服，叶总今天。没有戴帽子。
的叶总，哈哈哈哈，他刚才露脸了的。哇！你们要认真找一找，我给你们提示啊，没有戴帽子，浅色衣服。帅是吧？叶总很帅吗？找吉年吗？你们想找小吉年吗？但是开心的时候感觉好累啊，好累啊，想看吉年呐、啊，我去找一找呢，我不知道吉年跑哪儿去了，我去帮你们找一找吉年啊，不知道他跳哪儿去了，跑哪儿去了，小姑娘。去了，然后或者在后面喜欢娱乐去了，然后我们就是晚上吃饭了。你不说今天你要唱歌吗？今天我唱了。唱了吗？对，唱了，但没完全唱，忘词了。忘词了，真的是。对。小盆新婚快乐，他们说。谢谢，非常感谢大家，非常感谢大家，非常感谢。他喝的是假酒。他喝的 是泡酒，王老吉，王老吉喝的。其实他是这个，王老吉。谢谢大家，我先去敬酒了。老六走了吗？老六，你们叶总走了吗？我都被你们带偏了，老六的。叶总了，家人朋友们，差不多小盆弄完了，然后我这也快走了，我红包也抢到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抢到的红包哦。